再来一次，还用那绿假发呢吗？再来一次，你干嘛？小红，小红，怎么了？小红，谁让你生气了？谁惹你哭了？就你就是他头发里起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，他还找镜头，是不是？主人，我的女主人，你不要抛弃我，我不行了。哎呀，怎么着？今日更作牛作马，来世做主。主人，把那个照片删了吧。我的头，一到了筒子就遇到一个。整个这环节有点像日本人感觉。这边也摄影师，然后这边。